看北方这雪，它不融化，看见没有？今天零下13度，然后刮了大风，因为树叶没有树叶了，感觉不到树叶抖动啊。这边还有鸟呢，人啊！大家好，我是范四啊。前几天请了个专业户给崔奶奶卖了几个电视机啊，今天早上7:30左右吧。早上打电话说要把最后那一台电视退回来，他外甥女要留着做纪念，家里没有9寸电视机了。这个电视机开始专业户是不要的，这一下搞得比较尴尬了。他想追回来，让我联系那个出货的，这种东西买断离手是不可能追回来的。哎呀，所以有些人说你这为什么把货物啊弄回来自己卖呀？还好没有这样干啊，如果这样干的话，我太难了。现在打个车去啊，今天限号，没办法开车了，太冷了。今天我也不想坐公交车了，公交车的话到他们那走得走一个走1.5公里，太费劲了。看到没有，这不好拼了，这个地址跨越2个区，啊，好冷啊！终于打上车了，哎呀，这个费劲了，太冷了。哎呀，今天这个冷啊！到了，看奶奶在不在家啊？这个必须给人家解释一下。昨天有个人好像来买个东西，好像买个什么东西走了。啊，好人难当啊！奶奶在家，没锁门，我跟奶奶解释一下吧。奶奶，奶奶在吗？奶奶，哎，我小李啊，你今天早上给我打电话，我现在马上跑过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听我说，那个人啊，那个人他回去之后啊，咱们怎么理解呢？他从唐山跑过来这么远。我知道，没事。不是你闺女，你孙女是要那个东西做纪念是吧？对，你不是还有吗？9寸的。我的意思是来了这么趟远，他人家肯定是赚钱的。对，现在赚不着了。还有就是他一次性拉这么多啊，咱们零卖的话，如果找这么多人，人家最多只要一台。他要这么多的话，就是给你清理这个东西。行。我跟那个人沟通了一下，他们是回去，就是说如果这样的话，容易把人给得罪了。我就跟你说吧，就是啊，车尾间的后盖你看看在地儿了，后盖这些都有，你也走。然后你拿，我不用，都在这里头了。他这个可能是当时没修，得修。吸气在这里头了，他得修。这修好了不行。你外甥女今天在吗？在我睡觉了。在我睡觉了。哎，哇！还得看一看那老爷是天大了的空。从前的他那我抽了满月，我是为他退休。不用，没事。这搞得我真怕人家得罪了，你把人家得罪了。别叫了，你说还有9寸，我再找找。这里面有9寸。等他拿去，我吃了好，我叫你来。拿个好的，我留一台给他。对呀。行吗？对呀。进门再麻烦你。哎，大老远没事，你还来。你还等着叫从唐山又把他送过来？我说我不用。就算这个事情还搞得很尴尬。我就见到你说行，我也想问问他。我你只要有。拿点我吃的好了，里面还有，我记得他有7-8台。就等着收废品呢，还过两天我跟他说好了，就是不是收废品的，就是那个倒垃圾的，我把那个整个东西拿走去，我们把那东西都摆在床铺上。嗯，那有哪天我把你叫过来，你看哪个好，给孩子留一个纪念就完了。嗯，那说杂志能卖就卖，不能卖，我打算把这清出来。这个搭架子，搭架子啊！搭架子一层一层卖，你要怎么？这是个电视机的后盖呀。都有，你这机芯那都有。嗯。我后来找找，我都
那把那电子管搁一块儿，嗯，人家告诉我把别的搁一块儿，对对对对，分类一下，拿回你过来弄，仗着我们自个儿的房子也不住，对吧？嗯，那租房子给你腾房行，就回来你过来拿上，您再过来听我电话，行吗？行行行，你看哪个好点儿，行，你就留个纪念就完了。行行行行行，那从小我怕别到时候把那个误给弄误会了，行吗？啊，咱俩都沟通完了就沟通完了啊，房哎行。行吧，行吧，行行行，那我得走了哈，走吧，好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不留您呢，啊，行行行，你闺女睡觉呢，好嘞，好嘞，很快，我怕误会，知道吗？那不就得了，没事儿。行行行行，好嘞，好嘞，我不送您了，啊，行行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快点啊，嗯，好好好，嗯，好好好，嗯，解释清楚比什么都好啊，我也不好意思进人家屋里面，一个20多岁的闺女在床上睡觉呢，她外孙女，你说对吧？人家也看了咱视频了，咱也不太好啊，对吧？还是那句话，这种东西他自己去卖，多少钱合适，他们自己感觉合适就行，咱们只能是牵个红线，自己出价。我记得网上有很多人说，你给他包个圆吧，拿回去卖，这种事情咱们千万不能干啊，一干就出问题，真的是这个样子，太哎呀，太麻烦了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解释清楚就好了，因为电话打了，打电话说咱们没有诚意，来了之后说这个诚意就是对吧，给人家的印象就好一些。打车回去，看停是哪里，华北医院，我已经走了快2公里了，打不着车啊，费劲了，叫滴滴没反应，看这雪，来是好好的，回不去了，那是怎么办呢？这可能要找到未来城才能打到车了。路上叫出租车，一个出租车都没有，叫滴滴在那摇了快3分钟了，没结果。边走边摇也不行，今天实在是太冷了。我在华北医院打了一个车，司机距离我2.2公里，啊。我回家才3公里了，不对，回家应该还得4公里左右。哦，这搞的这个医院好像倒闭了吧？怎么这个样子了？没倒闭啊。哦，这么打不打啊？那取消吧，要不2公里太远了。这有点，哦，这费劲了。昨天有人回网友回复说，那个排出来的不是烟啊，是热气啊，这我还真不知道，这是烧的锅炉水吗？那是用煤烧的还是用电烧的呀？这前面走一点点就是天津火车站，好冷啊。